很多人感染流感后开始咳嗽，10天半个月也不见好，还咳黄痰，喘气费劲，夜里都睡不好觉，止咳药吃了不少，没几天又开始咳了。中医认为甲流病毒作为一种外邪，侵袭人体肺部，使肺气失宣，肺的宣发速降功能失调，外邪陆里化热，连夜成痰，进而形成痰热壅肺，像咳嗽、咳黄痰、胸闷气喘等问题就来了。所以说呢，只吃止咳药只能暂时的缓解，大多治标不治本。对于这种痰热壅肺的咳嗽，治疗上可以用一些清肺化痰类的中成药，可以参考临床上常用的贝婷胶囊，它是专门针对这种痰热壅肺型的咳嗽的对症药。方中的葶苈子、川贝母是清热化痰的经典搭配，石膏、瓜蒌子清热泻火，再加上止咳平喘的麻黄、苦杏仁等纯中药之剂，像痰热壅肺导致的流感咳嗽、长期咳痰老不好、慢性支气管炎都可以用它来调理。我讲明白了吗？点赞。